傻狗，这只阿巴阿巴的小傻狗不是你的朋友，请不要艾特它。但如果被它刷到了，可能会艾特你。这是你朋友川黑丝的珍贵影像，请艾特它来领取。对，法斗全名法国斗牛犬，原产于法国，祖上是英国斗牛犬。虽然它叫斗牛犬，但是它可从来没有斗过牛。对，法斗可以说是品种狗中缺点最多的狗，同时也是公认最适合城市饲养的犬种。然而令我万万没想到的是，它却被认为是烈性犬，而且还被很多城市禁养了。这么憨态可掬的法斗真的是烈性犬吗？有不少铲屎官反映，自家法斗体型娇小，性情温顺，外开大嘴，连牙齿都没长齐，战斗力可以说是基本为零。夏天出门小跑2步，一不留神就会中暑。要是法斗都被禁养，那简直是没天理了。法斗这个犬种可以说是最适合懒人饲养的狗狗。如果你不想遛狗，那没关系，它比你还不想出门。因为法斗的运动量特别小，每天能从客厅跑到卧室，对法斗来说都已经是超高的运动量了。每天在家除了吃就是睡，可以说除了吃对什么都提不起精神，除了睡对什么都不感兴趣。对，法斗有多优秀呢？作为全美最受欢迎的伴侣犬，法斗可是打败了蝉联31年冠军的拉布拉多。法斗的性格可以说是非常温顺，它不会像其他小型犬一样乱叫扰民，而且它属于短毛犬，打理起来也非常方便。法斗其实也很聪明，虽然表面上看它的智商排名第58位，甚至就连哈士奇都排在第45名，但是法斗学习东西非常快。不信你让二哈玩个滑板试试。对，法斗虽然有很多优点，但其实它是一个有先天性残疾的犬种。现在的法斗鼻腔特别的短，所以睡觉的时候就会打呼噜。见过法斗的人不难发现，法斗这种狗就连呼吸都会发出哼哧哼哧的声音。很多人不理解法斗中暑为什么会死，因为法斗一旦中暑，呼吸就不能维持，导致大脑缺氧，体温升高，最后引起器官衰竭。所以尤其是在夏天的时候，一定要保持合适的室内温度。对，看到这里，我知道有些人喜欢一个人静静的刷视频，这种人呢，低调帅气有内涵，优雅美丽又大方。没错，不用怀疑，说的就是屏幕前的你。对。